翌日，陆雪溪花了一天时间，将自己这些年攻略的目标里，将所有可支取的气运一次性支取过来，所有的气运连同自己在内的陆家气运通通转给系统。第3天，看着镜子里皮肤粗糙干黄，甚至整个人散发着一股衰气的自己，陆雪溪闭了闭眼，告诉自己，这一切只是暂时的，只要把江许许解决了，现在的状况很快就能结束。将帽子、墨镜、口罩通通戴上，陆雪溪走到娃房，看了一眼对并排放着的2只娃娃，想了想，将江老太太那只娃娃揣进兜里。从江城的娃娃视角看去，就是一个高的比明星还严实的古怪女人冷不丁把老太太带走了。当下心惊，你是什么人？你要带我奶奶去哪里？奶奶，把我奶奶放下，要不然你就带我一块走。江老太太同样满心焦急，你要带我去哪？小城，小城，你别怕，奶奶不会有事的，你好好的，等许许来救你。可惜两人的叫嚣陆雪溪都听不见，一如祖孙俩根本不能从她这个造型判断出她就是陆雪溪本人。主要是眼前的女人头发干糙，露在外面的皮肤也很粗糙，看着就不像陆雪溪。陆雪溪带上江老太太本身也是为了以防万一，将娃娃带好，出了娃房，又朝一旁的周周嘱咐，看好里头的娃娃，别乱跑。知道了。陆雪溪不知道的是，她这边前脚刚刚出门，后脚就有人将消息报给了江淮。陆雪溪出门就坐上了提前预约的专车，同时在脑内向系统确认，能锁定我的位置吗？系统虽然无法锁定江许许的气息，但我能连接被他带走的几件阴物上的能量，操纵那些阴物捕捉江许许的气息。原本他能量稀缺，覆盖在阴物上的能量只能用于遮掩气息，这些能量与他属于断联状态，只要没有人强行抹除能量，系统就无法知晓。这也是为什么当初东西被我一一找出后没有被系统感应到的原因。但眼下他拥有了充盈的气运，而这些气运转换的能量足以让他重新和那些散出的能量重新连接，并操控那些能量体。我当初为了不打草惊蛇，将那些从江家搜出来的阴物带走保管，系统这次就打算用这些阴物反向给我来一次背袭。那就动手吧。陆雪溪眼底闪过一抹金光，随着他的话音落下，系统迅速散出指令，原本附着在几件阴物上用以遮掩气息的能量迅速融入阴物之中。几乎是一瞬间，几件阴物同时散出巨大的阴怨之气，直接将我附在上面的封印冲破。随后怨气下意识循着灵力的方向洗去，这些阴物都是系统让陆雪溪搜集来的，蕴含着死人怨气极重的阴物自带怨煞，加上系统能量加持，寻常玄师根本无法招架，哪怕我侥幸逃过，也势必会遭到重创。陆雪溪现在就是要去看看我的下场，顺便带系统收割他一身江家的气运。只要3个江家人的气运到手，再将我拿走的阴物收回来，江家一半的气运基本就能落入他手中。想到这里，陆雪溪就觉得有些兴奋，因为车子的方向是陆雪溪按照系统感应阴物的方位走的。这会儿看清车子前进的方向，陆雪溪还有些诧异，江家，我居然还把那些阴物留在了江家，这倒是省了他的事。陆雪溪这么想着，干脆让司机一路开往江家别墅。别墅外援保安认了陆雪溪，他直接刷脸入园，专车便一路停在了江家大门前。因为他来的时间尚早，江家人这会儿都在家，知道他回来，江素第一个从别墅里冲出来，指着他就骂陆雪溪，你居然还有脸回来！知道是他在家里放了那么多害人的玩意儿，江素这会儿对于陆雪溪连表面的客套都没了，这会儿脸上尽是厌恶，恨不得直接把人从江家立刻赶出去。只是看清陆雪溪的模样后，江素却忍不住咦了一声，不是说陆雪溪回来了吗？这是陆雪溪吗？江素问一旁的管家，管家表情严肃地盯着陆雪溪看了好几秒，这才道，少爷，是陆雪溪没错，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整体看上去有点糙。江素向来是个只看心情说话的，眼见了陆雪溪包成这副样子，张口便忍不住道，陆雪溪，你大白天包成这样装僵尸吗？还是你干的那些坏事终于让你遭报应了？陆雪溪听着江素的话，忍不住暗暗捏紧手中的拳头，下一秒就听到脑海中传来系统的声音，目标江许许，已被4方阴怨之气重创，怨气入体。陆雪溪眼眸一亮，想到我接下来的下场，他顿时又不气了，反而语气轻松，问我呢？我是来找江许许的。江素听他上来就问我，而且还是连名带姓的喊，跟之前假模假样叫许许或者许许妹妹的时候完全判若两人。江素顿时露出警惕，你找我姐干什么？陆雪溪看着他，忽然摘下墨镜，冲他眉眼弯弯笑答，你还不知道吧？江许许快死了，我当然是来见他最后一面的呀。他声音故作温柔，但仔细一听却能听出里面的恶意。江素几乎是瞬间就炸了毛，指着陆雪溪，一脸愤怒，陆雪溪，你敢咒我姐？陆雪溪这会儿拥有能量充盈的系统，自然不会把江素看在眼里，闻言十分不以为然，我说的可是事实，我快死了，我怎么不知道？江素眼眸蓦地一亮，唰地看向陆雪溪身后的位置。陆雪溪同样惊诧地转身，一眼便见身后站着的我，丝毫不见半点受伤，甚至脸色还有些红润好看。你怎么？陆雪溪想问我怎么没事，我却根本不跟他废话，干脆的抬手起诀，天地至尊，包罗陆河，4方灵邪，莫敢遁走。陆雪溪体内系统听到我的念诀，忽然有种不祥的预感，正要让陆雪溪快走，那边我已经快速念完咒诀，抬手轻喝出声，复。随着我最后一字喝令，陆雪溪脚下蓦地升起一道金光符篆，那符篆迅速化成符文锁链，将陆雪溪的双脚连带着她整个人干脆的附在原地。发现自己被困住动弹不得的时候，陆雪溪有些慌，说好的符篆对她不起作用呢？系统。随着陆雪溪一声急唤，系统能量迅速从她体内溢出，那金光加持的符文锁链竟像是被什么东西一点点融化一般。我早知一般符篆对陆雪溪不起作用，却没想到对方连金光加持过的符文也能抵抗。不过没关系，我本来也只是为了暂时困住陆雪溪和她体内的系统一阵子。看也不看陆雪溪身上被一点点融化的符文锁链，我没有一丝停顿，单手掐诀的同时，抬手又将4张黑色符篆朝着陆雪溪的方向射去。
只见我手中法诀变幻极快，伴随着清音念诀、金口所宣、玉文所思、三界九幽、万法扬名。如果商路这会在场，他一定会认出我此时朝陆雪溪射出的，正是当初我将卢有余从娃娃里解放出来的送神符。只是这次的送神符和上次的明显不太一样。江苏一开始还有些懵，在看到我出手的瞬间，已经快速躲到柱子后面。本着我可以菜，但我不能送菜的原则，坚决不在旁边给他解添乱。只见4张黑色符篆快速朝着陆雪溪的方向飞去，瞬间在他身周围成一圈，并快速转动。陆雪溪眼见着脚下的符篆阵法还没解开，又来一道，就知道我今天肯定是有备而来。他以为他打了对方一个措手不及，却不想自己被对方打了个措手不及，只能将全部希望寄托在系统身上。系统，你快想办法！不用陆雪溪开口，系统已经从我的咒诀中听出一丝不适感，像是天然排斥般，当下汹涌的系统能量再次朝着那4张符篆袭去。轰的一下，一张符文突然自燃，眨眼间稍微灰烬。我没有理会，接着念神奇麒麟，遁影无形。轰，又一张符化作灰烬。星斗回舟，请送神灵。轰，第3张符化作飞灰。我杏眸清明，倏然望向陆雪溪，随后一声轻喝透着凛冽之势，逐。伴随着这一声轻喝，仅剩的一张黑色符文蓦地贴上陆雪溪的眉心，灵力游转的同时，金光迸现。陆雪溪只觉灵魂像是被硬生生撕成2半，叫他忍受不住的惨叫出声。啊呀！住手！江许许，此时的系统也终于明白了我的打算，他是要把自己从陆雪溪体内直接包出去，而且用的还是送神符。他知道了什么？可是他如果知道，怎么还敢和自己对抗？他就不怕读什么？我感应到陆雪溪体内那股力量已经被我刚刚的送神符逼出了大半，之所以是大半，是因为对方明显还不死心，剩余的不分一就死死扒着陆雪溪的灵魂，就好像是藕断丝连的那些死，愣是不肯爽快分离。隐约的，我似乎还能感受到他的愤怒，对于自己一个区区人类却不畏惧他的愤怒，可对我而言，他也不过是区区一个邪神而已。一个邪神，高傲个什么劲？眼见着仅剩的符篆也开始在灵力拉扯中快要被销毁，我一咬牙，直接划破中指，以血掐诀。眼见那凝出的血珠中似有符篆浮动，他抬手一挥，血珠准确无误地飞向了陆雪溪眉心，再次出声却是简单粗暴，给我滚出来！伴随着这一声低喝，血珠打在陆雪溪眉心处。然而不等血珠中的符文显出灵光，那原本还纠缠在陆雪溪灵魂上的系统能量已经毫不犹豫地从陆雪溪体内剥离出去。下一秒，陆雪溪突然发出一声犀利的惨叫，那落在她额血溪眉心，再次出声却是简单粗暴，给我滚出来！伴随着这一声低喝，血珠打在陆雪溪眉心处。然而不等血珠中的符文显出灵光，那原本还纠缠在陆雪溪灵魂上的系统能量已经毫不犹豫地从陆雪溪体内剥离出去。下一秒，陆雪溪突然发出一声犀利的惨叫，那落在她额心处的血珠像是把她灵魂都烧灼了一般。好痛，好痛！系统救我！可惜这一次系统再无回应。系统庆幸自己剥离的及时，也终于认识到眼前的我并没有自己以为的那么好对付，决定先遁走。我只见一团红色的特殊能量从陆雪溪体内挤出，瞬间就要朝着某个方向飞走。我心眸一凛，我既然费劲把它从陆雪溪体内剥离，就不会放任它逃走。准确来说，让邪神系统现身后才是重点。当即高呼顾叔起阵。随着我话音落下，只见以陆雪溪为中心的草坪瞬间升起一个巨大的符阵，正好将正欲逃离的系统困在其中。一直隐在角落的顾千明和齐天气带着另一名安全局工作人员现身，3人各立一方，正好成一个3角之势。齐天气刚刚亲眼目睹了我接连起伏的瞬间，那灵力波动的强度连他都要自叹不如，心下更清楚地认识到我的本事远比自己以为的还要厉害，也难怪我能在没有提前请批的情况下直接请动顾组长为我布阵护法。只是他抬眼看向符阵内部，却感受不到符阵中有半点阴气或其他，他们的符阵里头真的困了什么所谓的系统吗？齐天气心里刚刚划过这样的怀疑，就见符阵一角的第1层符篆刷的化作灰烬，很快第2层符篆也正在遭受冲击，就好像有什么东西正在试图冲破符阵。齐天气心头一凛，不敢再分神，很快出手将第2层加固，同时将第1层符篆修复。幸好之前我强调了一般符篆对他无效，最好多加几层保险。我此时也站在符阵当中，从我的角度能很清楚地看到系统化作的红色能量团正试图撞开符阵逃离。显然系统此时也终于意识到情况不妙，但我准备了这些天，自然不可能让对方轻易脱身。掏出早已蓄势待发的桃木剑，剑柄末端的铜套因着系统能量的牵引微微颤动，我一手将它紧紧握住，就这样持剑而立，另一手径自掏出3张黑色雷符。只见那黑色雷符之上一点点金光萦绕，天雷阴阴，地雷昏昏，上有6甲，下有6丁，太上有令，定斩雷霆。伴随着我的一声声咒诀，众人只见符阵上方开始快速聚起恐怖的雷云，雷云中一声声闷响，仿佛在回应我。轰！我最后一字轻喝，符阵上方的雷云中轰然劈下3道紫雷，直直朝着符阵中的邪神系统而去。楚家，早在我开始施法对付陆雪溪的时候，楚北鹤就收到了江淮那边传来的消息，让他不管听到什么动静都不要过来，不要打扰我。楚北鹤当然清楚今天江家有大事，因为金尘天刚出晓，我就找上了他，不止从他这里拿走了所有存在他这里的符篆，甚至还当着他的面薅了好几把金光。楚北鹤就知道我这回要对付的东西不简单，明明知道他却没办法帮我，只能静静等着。然而越是等着，楚北鹤心头就越是涌起一股不安感，这是他第一次有这样的感觉。楚北鹤决定带上焦图过去，他不靠近，但他必须亲眼看着我。楚北鹤和焦图直接坐上巡逻车过去，然而车子刚刚开到一半，他就看到天空聚起的那熟悉的黑云，
焦图几乎是一下子就跳下了车，顺带着伸手把车子整个拽住。不行，不能再过去，我会死的！焦图大喊大叫，使劲拽着车子不放。他力气还莫名有些大，这么拽着时，他甚至发动不了。焦图还在自顾自颤抖着，手上力道之大，差点把巡逻车的车把都拉变形了。是天雷啊，还不是普通的天雷，他那么厉害，哪里还用得上我？我要是凑过去，说不定天雷把我一起踢了怎么办？要知道，天雷能克世间一切邪物。他虽然想要劫雷化龙，但他也分得清哪种雷能让他化龙，哪种雷能让他化灰。眼前这个明显是能让他化灰的。楚北鹤看着江家上空聚集的黑色雷云，心底不安感愈发强烈。眼见焦图死活不肯再过去，干脆丢下人，朝着雷云的方向快步跑去。另一边，随着我的喝令，紫雷穿透云层，直直朝着系统的红色能量团直直劈去。然而就在紫雷即将落在邪神系统身上时，只见云层中倏地又劈下好几道火雷，竟是直直撞在了那即将劈上系统的紫雷上。我瞳孔猛地一缩，只见3道紫雷被火雷撞得生生偏离了原来的方向，只堪堪擦着系统的红色能量团过去。饶是如此，系统也被紫雷消去了一半的能量。眼见系统拖着一半能量疯狂在符阵中乱撞，我一咬牙，再次拿出一张雷符。虽然不清楚是怎么一回事，但我今天必须把这诡异的邪神系统灭了，不能留着它。心中强烈的预感让我忍不住咬牙，强撑着聚起灵力。前头消耗的灵力太多，我一开始就没打算拖延。紫雷符是我最后的杀招，可现在只发挥了一半的功效，我也只能接着上了。感觉到口中心甜，我脸色微白，强行咽下，再次祭出雷符。轰！又是一道紫雷劈下，紧随而来的又是数道火雷，而这一次，其中一道火雷更是直直朝着我的方向劈去。徐，眼见这情形，顾千明几人脸色皆是一变，江淮更是顾不得其他，和江雨成几人从别墅里冲了出来。然而他们再快也快不过即将落到我头顶的火雷。我眼睁睁看着火雷的强光几乎占据我的整个视野，耳边的声音几乎消失殆尽。我没有闪避，也来不及闪避，我准备接下这道火雷。我身上有护身玉符，抗下一道火雷应该没问题，就是不知道会不会有第2道、第3道。脑海中的这些胡思乱想不过一瞬之间，就在我做好了被雷劈的准备时，忽然一个力道将我往身后一拽，我猝不及防被往后拽了一步，还没来得及反应，就感觉有一道高大的身躯挡在了我的身前。我的眼前倏然换成了熟悉的万丈金光，咔嚓，火雷落下，直直劈在我身前的那人身上。我只感觉脑海中一片空白，掌心处更是烫得吓人。然而我却无心理会，只怔怔看着眼前突然出现的人。强盛的金光之下，我看不清他的模样，但我知道他是谁。楚北鹤。楚北鹤身子蓦地一软，直直朝我的方向砸了过来。北鹤！江淮的惊呼声传来，伴着惊恐快速靠近。我似是被他这一声惊醒，蓦地扭头冲那边低喝：“都别过来！”我抱住昏迷的楚北鹤，堪堪将人放到草地上。我心头一片纷乱，一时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思考。旁人或许看到的是火雷劈中了楚北鹤，但在我的角度看却不是这样。那带了雷军之势的火雷，在劈中楚北鹤时，像是被他周身的金光吸收一般，突然就消失不见了。我摸上他的脸，触手温热，明显没有任何被雷劈过的痕迹。可如果不是被劈中，他为什么会昏迷？刚刚那道火雷都去了哪里？是被化解了，还是真的被楚北鹤身上的金光吸收了？因为眼前突然出现的变故，我不可避免地分了神。就在我自顾查看着楚北鹤身上情况时，那边再次被紫雷蹭掉了一部分能量的系统也悄悄缩了起来。幸好他之前将陆雪溪自身以及他能搜集到的所有气运都集中在了自己这里，否则就凭刚刚2次紫雷，他这会儿估计已经直接没了。饶是如此，此刻的他能量也消耗了大半，他急需补充气运，充盈自己的能量。忽然间，他将视线落在了我身前的楚北鹤身上，他能感应到那个人身上有他十分渴求的力量，那种力量甚至比气运更加强大。可惜之前陆雪溪没用，哪怕他私下帮扶，也没能从楚北鹤身上获取半点气运。但眼下却是个好机会，如果他将楚北鹤契约成下一个宿主，那他一身的气运连带着那些力量，不就都能为他所用吗？系统心头火热，恰好楚北鹤眼下陷入昏迷，正是强行绑定的好机会。虽然知道眼下自己应该趁机逃跑，但他实在不愿意放过这种送上门的好机会。这么想着，他蓄势待发，红色能量团当即朝着地上躺着的楚北鹤直直冲去。而就在系统即将触碰到地上的楚北鹤时，一直低头查看着楚北鹤身体情况的我忽然动了，手中桃木剑直接划破掌心，随即抬手，那泛着凌冽杀意的桃木剑直直朝系统削去。凭你也敢打他的主意？我杏眸凌厉，难得的露出了些恼怒。系统却无所畏惧，换做那紫雷他或许会怕，但一把普普通通的桃木剑他还不放在眼里，果断的朝着木剑迎了上去。然后他被桃木剑生生削去1/3的能量。系统瞬间惊住了，这个江许许究竟是什么人？能照出那么恐怖的紫雷就算了，只用一把桃木剑居然也能伤到他，这不科学。如果系统有表情，这会儿应该是目瞪口呆，我却并无意外。寻常能用作法器的桃木剑，虽然大部分都是用的雷击桃木，但雷击桃木和雷击桃木之间也是有区别的。我手里的这只是师傅留给我的千年雷击木，而且还不是寻常的雷击，而是天雷。虽然不知道师傅从哪里得来这样的雷击木，但自带天雷气息的桃木剑，天生能克制世间阴邪。加上我的血，今天我必须让这个所谓的邪神系统有来无回。尤其刚才的火雷出现的太过诡异，像是有一股力量在护着这个所谓的邪神系统。我心里有种感觉，如果今天放任他逃掉，后面只会后患无穷。楚北鹤刚刚那记雷劈也白挨了。
想到这里，我干脆给楚北鹤布下了个防护法阵，随后提着剑就朝那仅剩的红色能量团冲了过去。系统刚刚挨了一记削，这会儿哪里还敢跟我硬碰硬，当即扭身便跑。至于绑定楚北鹤的事，这会儿哪里还管得了那个？保住统命更要紧。众人包括顾千明一行都看不见系统的本体，从他们的角度只能看到我冷着脸提着剑到处劈，那身法如风，桃木剑所到之处带着股股灵力。齐天气看得眼热死了，忍不住朝自家族长狂使眼色。这人必须来他们局，别等什么学院毕业了，先预定下来呀。顾千明哪里看不懂齐天气的眼色，但这事也不是他说了算的。且不说我刚刚入学，学院院长不会轻易放人。再说以我目前所表现出来的资质，只怕他一个分局抢不过呀。再等等吧。在看阵法之中，我周身灵力已经隐有不支的状况。顾千明有心想要帮忙，可他们看不见那所谓的系统，想插手也无能为力，只能维持好符阵，不让那东西逃掉。那边系统被我追得四处乱窜，红色能量又被削掉不少边边，系统恼怒异常。他已经感应到那桃木剑上属于他分系统的能量气息，也终于知道为什么我能准确地捕捉他的气息，对他进行围堵。想要将那点能量收回来，却不知我怎么做到的。那能量根本不听自己控制，就像是完全变成了我的东西。系统简直要气死了。眼见着我的桃木剑再次朝自己挥来，眼见着就要再次打中系统，忽然一道身影猛地窜了过来，直直挡在系统面前。我手中桃木剑蓦地顿住，原来刚才火雷劈落时，正好破了陆雪溪脚下的符链束缚。陆雪溪虽然得了自由，但系统离体加上半个身子都被劈麻，直到这会儿才堪堪缓过来。缓过来的他第一时间挡在系统跟前，只见他一只手抓着一个娃娃，另一只手抓着娃娃的脑袋，一副做事要拧脖子的模样。住手！陆雪溪虚弱地冲着我威胁。我手里握着的是存放着江老太太生魂的娃娃，你再不住手，我就把她脖子拧断。娃娃受损，里面的生魂也会遭受损伤。陆雪溪认定我不敢不管江老太太的生魂，也是刚刚一切发生的太多突然，他没能来得及拿出老太太的娃娃。好在现在也不迟，趁着我踟蹰的时间，陆雪溪忙对系统道：系统，你快点重新回到我这里。只要系统重新绑定自己，我就不敢随便出手，否则他之前为什么要费劲把系统从他身体里剥离出去？陆雪溪自认自己看穿一切，催促着系统回来。他感觉自己的身体状况很不妙，只要系统回来，他有了系统能量支撑，一定能很快恢复如常。然而被他催促着的系统却迟迟没有给予他回应，反而是在他挡住我的时候，忽地往上方窜了上去。从他将他所有气运拿走的一刻，他就做好了放弃这个宿主的准备。现在的陆雪溪对他来说没有丝毫价值，反而还会拖累他。系统自然不可能回去跟他继续绑定，他现在更想逃。系统，等不到系统回应的陆雪溪下意识分神往上看去，就在这一瞬间，我已经快步上前，一把抢过陆雪溪手里的娃娃，同时抬腿朝他腰侧狠狠一踹。陆雪溪整个人直接被踹飞出去，直接跌出了符阵外。哥！我一声高呼，江淮立即明了，一挥手，旁边守着的2名保镖瞬间像豹子一样冲过去，将陆雪溪死死按在地上。系统本想借着陆雪溪飞出去的缺口逃出，不料我牢牢守着，他只能再次窜回符阵的最高处，这个高度他就削不到他了。果然，只见我停在原地，仰头看他。系统当下冷笑，就算他的桃木剑再怎么厉害，只要碰不到自己还是没用。然而系统的开心还没维持1秒，便见我忽然单手结印，口中低低念着咒诀。下一秒，我手中的桃木剑摇摇晃晃从我手中脱离，而后剑尖在对准他时倏然定住。我掐诀的手一挥，桃木剑瞬间带着凌厉的气势朝着系统所在的方向迅速飞去。系统反应极快的窜走，然而桃木剑紧追不放，眼见着系统再次被逼入角落，我周身灵力迸发，伴随着一道金光射出，系统的红色能量团瞬间被带着金光的桃木剑劈作2半。只见那2股能量颤颤巍巍的，竟是从劈开的地方开始一点点化成烟雾消散，直到看着那最后一点红色能量消散，我浑身力气一泄，桃木剑啪嗒掉落，我整个人则是软软的往后倒去。